这是2004年黄圣依年轻时和周星驰拍摄电影时的同框照。年轻时的黄圣依清纯唯美，仿佛自带仙气一般，跟刘亦菲有的一拼，演戏也很灵动。其实当年黄圣依就是因为美貌被周星驰一眼相中的，只可惜最后俩人反目成仇，闹得不可开交。